天一个知识点，每天进步一点点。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超越微课堂，我是李超老师。今天我们一起要学习的呢是机不可失。机不可失后面一般还会连着失不再来。这个成语呢是指好的时机不可放过，失去了呢就不会再重来了。那让我们看今天这盘棋，在今天这盘棋当中究竟哪一步棋是不可放过的呢？在这样一个局面当中，黑方上一步刚刚走了 H4， 然后白棋呢马 H1 退回来，现在轮到黑方走棋。白方过早的形成了这步短移位，那对于黑棋而言，他非常想要去长移位，然后在王E这边去发动进攻。但是很明显现在长移位走不出来，因为白棋呢随时向 A6 去瞄准着黑棋。那预习过这盘棋的同学们应该都知道，这个时候我们是给出了这步 B5 的选择的。 B5 的目的其实非常简单，他有可能会压 C4， 但是他更重要的思想呢是去选择走长移位。那在 B5 之后，白棋这个局面究竟应该怎么办呢？换句话说，就是在你拿到最开始这个局面的时候，你要去想白棋接下来他的任务是什么。我们可以注意到白棋现在他的马在 H1 这个位置非常非常难受，那他肯定希望能跳出来。那在 B5 之后，白方这个时候如果选择马 F2 会发生什么呢？马 F2 之后，白方的目的很简单，下一步准备马屯到 H3 这个位置。当白方的马屯到了 H3 这样的位置的时候，黑方王E这边的进攻将会被停滞，因为你没有办法去选择未来 G5 这样的进攻。所以说白方的马 F2 这步棋非常的重要。在 B5 之后，白方马 F2， 黑方这个时候可以 C4 下压，紧接着向 C2。 当然了，这个时候如果你不 C4 的话，你直接选择画 F4 是不行的，白方可以选择走 E5， 然后这个时候马 D5 之后，白方可以向 C1 去把你的后打死。所以说这也是为什么黑方 C4 向 C2 之后再走后 F4， 如果这个时候 E5 马 D5 白方再走向 C1 呢，黑棋可以选择马 C3 了。但是在马 D5 之后，白棋可以选择走向 E4。 我们可以注意到这之后虽然说吃到了 F4， 但是这之后非常的危险，同时白方未来还会有 A4 这样的招法去破坏后翼。那对于黑棋而言，他的王很有可能就势必将留在中心了，这样对于黑棋来讲肯定是不满意的。所以说白方的马 F2 在这个变化当中等于说是成功了，所以说黑棋 B5 这步棋并不太好。那如果都不走 B5 而选择走后 C6 去攻击 E4 呢，那这个时候白方正好可以顺势而为，去选择这步马 F2 上来去保住 E4 兵，接下来呢可能通过 GF1 啊或者 GA1 下一步再把马腾到 H3， 先去把王E那边防守住，之后等待黑棋长移位之后，然后再想办法在后E这边去进攻。所以说后 C6 这步棋也不太好。那这个时候还可以直接比如说选择走 C4， 因为白方没有办法向 C4， 黑方可以把 E4 兵吃掉。那在 C4 向 C2 之后，比如说选择走长移位，白方还是会走马 F2， 马 F2 上来之后，如果这个时候选择后 F4 是不行的，因为 E5 之后紧接着下波马 H3 或者向 C1， 这之后就会死掉。所以说在这个局面当中，我们通过分析可以发现白方下一步其实是就是准备走马 F2， 黑方该如何去防守这步棋呢？黑方只要能顶住这步白方的马 F2， 那就可以把马封在 H1， 那也就意味着在以后对局的时候你就多了一个子弟。所以说实战当中黑方就抓住这个千载难逢的机会，选择了这步马 H5 好棋。马 H5 现在威胁着 F4 兵，白方肯定是走不出来马 F2 了，那白方究竟应该如何去防守这个 F4 兵呢？实战当中白方选择了后 G4 去防守，但其实后 G4 这步棋是一步错误的选择。对于白棋而言，这个时候应该向 C1 转身回去防守，未来呢找机会再马 F2 出来。那为什么说后 G4 这步棋不好呢？后 G4 之后黑方顺利的形成了长移位，这个时候黑方等于说用马 H5 一步攻击的招法解脱了这一边的压力。在黑方长移位之后，白方选择了 GA1 继续保护这个 E4 兵，随时他要小心黑方的马 F6 撤回来的一些战术手段。黑方下的也非常的老练，这步王 B8 我们可以注意到黑方死死的盯住了 F4 这个点，就是不给白方的马出动。而王 B8 这步棋走完之后，黑方下一步其实是准备走 G6 的。在 G6 之后这步 F5 再起来，我们注意到这边的进攻是不可能会有棋的白棋，因为这边没子儿了。那对于黑棋而言，他的大部分子力都去瞄准了白棋的王E，而这步 G6 下一步 F5 之后，白方根本不敢去吃掉 G6 兵，随时这步狙击8过来整个棋线就开了。那如果不吃 G6 兵的话，那这个 E4 兵也会成问题。所以在这样一个局面当中，王 B8 走完之后，其实白方已经陷入了一个非常非常差的一种局势，对白棋而言这个局面几乎已经守不住了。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这样一个局面当中，白方现在这个 B2 象就显得很尴尬，他刚才不倒没有办法去调整回去，那现在放在 B2 等于说堆了一堵墙，他丝毫发挥不出来他的作用。所以说在这样一个局面当中，白方在这里选择了这步 F5， 他想干什么呢？他想提前先去攻击，或者说提前先去压住这一边，不让黑方去打开棋线，或者不让黑方去进行中心反击。但是在 F5 之后，黑方E5 好棋，利用这一个牵制
白王只有第五，紧接着 c4， 我们可以注意到这个兵链非常的有意思。这个兵链放出来之后，我们可以注意到黑方这一只黑格象在这里发挥了巨大的作用，同时黑方还格到了一个 f4 点，同时呢白方这只象被彻底的封死了，这只白格象也变得很差。那对于当中 c4 之后，白方选择了象 c2， 紧接着黑棋象 c5， 白棋马 f2， 白棋终于把这匹马运到了 f2， 但是这个时候的马 f2 和我们之前的马 f2 其实天壤之别，因为这个形状已经定型了。黑方呢接下来在王毅这边发动了猛烈的进攻，马 f2 之后 g6 好棋，抓紧时间赶紧开线，利用白方王的问题。这个时候 g6 打开，白方 fg 吃掉，紧接着黑棋车 g8。我们可以注意到黑棋的子力在王毅聚集的越来越多，反观白棋的子力，这两只象没用，这只车没用，这只车由于马在 f2 也卡住了也没用，等于说白方任由黑棋这个棋开始进攻了。车 g8 之后，白方选择了象 c1， 终于想起来哦，这只象好像没有用，他选择了转身。但是象 c1 之后，黑方象 c8 好棋，白方后 f3， 黑棋车 g6， 下一步准备 h3 或者说车 g8 等等招法去威胁白棋的王。白方在这里选择了王 h1， 紧接着黑棋，我们可以注意到这样的局面就非常像有战术的样子了。黑棋选择了马 g3 好棋，经过一系列的计算之后，成功战胜了白棋。马 g3， 白方只有 hg， 紧接着 hg 吃掉，白方马 h3， 象 h3， gh， 车 h3， 王 g2， 车 h2， 最终呢黑棋将杀了白棋。我们可以注意到最后结束这个局面其实非常有教育意义，这两只象没有用，这两只车没有用，黑方呢这两只车发挥了绝对的作用，配合这一只象，甚至这只后我们可以看到这只后在 c7 都还没用上，白方那边就已经崩了。所以说我们在下棋的时候，不论什么样的局面，一定要去尽可能的防好自己的王之后再想办法去发动进攻。而这盘棋当中，白方正是因为走不出来这步马 f2 导致了最后的失败，他没有办法去封住自己这边的王毅。好了，今天的课程呢就到这里了，再让我们回顾一下课程重点，同学们明天见。